每天出门乞讨为生。我的爸爸是个小黑狗，所以我也是黑色。妈妈出生在3年前的今天，小时候和我一样很可爱，但是没有名字和户口，一直没能去上学。考清华是她毕生的梦想，后来只能向现实低头。而我的外婆至今还活着，改天我想去看看她。外公走丢后，外婆又娶了老公。外婆的老公很凶，但是也是个可怜人，经常看见在路边喝雨水。